嘿，我关门喽，你快点走，我又不是你主人，你跟着我干啥子？走走走。嘿，我遇到了哦，走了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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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点走走走走走，走，去找你主人。嘿，去找你主人啦！我服了，我又不是他主人，他为啥子跟到我跑啊？快点走！我有点嫌弃猫，说老实话。走了，我不喜欢你。走了，我跟你又不熟的嘛，我又不是你主人。好臭的，好久没洗澡了。你啥子嘛？我没得吃的。嘿，哪个屋里猫的噻？